大家好，我是张雷。今天我们这儿刮大风，刚才还停了几回电。今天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儿的大风天气。啊！和你爷爷就是记得记忆好呗，那爷可是个好人，要饭的都你爸爸的爸爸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那爷的啊，那时候你才多大？不大点儿。是啊，你干啥去？倒菌下架子啊？那不要2个萝卜吗？啊，大萝卜哈。大萝卜。啊，你干啥了？上那边看看军棚去。哦。山叔，看你干的太认真了啊！吃漏了。好，我是大雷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呢，记得点一下关注，谢谢。